现在是巴塞罗那早上凌晨的5点钟，然后赶飞机。现在赶飞机，飞机早上7点。啊，我一路狂奔，终于到了这个公交车的站了，好多人在排队。我有点后悔应该坐地铁了，人超多，排了一个大圈。地铁是我家出门就是，然后这个我还要走10分钟才能到。啊，我怎么想的？大家看一下这个队。现在这辆车已经满了，所以前面的人都在等下一辆。我不知道我下一辆能不能上得去。这个车要开40分钟，但是地铁加起来只要31分钟，因为地铁中间要转一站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全都来排这个，太夸张了。我现在就有一个旅行的小 tips， 就是大家最好避开这些给游客准备的交通工具，选择一些就是当地人用的交通工具，比如说地铁。然后还有就是一些什么通票之类的，大家要慎重的买。我在巴黎就被坑过了。他前面那个司机在检票。现在我们队伍的长度已经快到我了。价格的话，如果你坐地铁只要2欧，这个要5点多欧，所以还是地铁比较划算。我终于坐上车啦！前面那个架子是用来放行李的。现在出发啦！一会儿机场见。我要去的是1号航站楼，前面要忘了。我现在觉得坐这个车唯一的好处，可能就是它的车上有 WiFi。我们到了还蛮快的，才20分钟就到了。但是我排队就排了20分钟，所以大家自己权衡一下时间够不够。现在拿我的行李去航站楼。现在就到巴塞罗那机场了 ，Let's go！ 它是一个非常大的转门，这就是机场里面了。我们去找在哪里安检，因为我已经有 boarding pass 了。哪个航空的人超多，大家等 check in。我的天呐，安检的人多到爆啊！这要不早来，肯定要晚点的。刚才那个机场工作人员给我一条近道让我超过来，我问他要多久，他说只要5到10分钟。鬼才相信前面那么多人。给大家看一下我后面的人，感受一下大早晨5点钟起来赶飞机的人。我现在安检完了进来了，果然只用了10分钟，还挺快。就看着人特别多，但是它的就是入口特别多，而且大家速度比较快吧。这是机场安检之后的样子的。大板子上看到了我的飞机。是这个6207，所以在 B38。我终于找到我的登机口啦，前面人还不是特别多。给大家看一下隔壁登机口的人，如果你来比较晚，就是这种状况。这是去登机的这个小巴士。现在是早上7点，我终于坐上飞机了。这个飞机要飞1个小时40分钟，现在7点钟，7点10分开始飞，8点50我就到了瑞士日内瓦了。刚才在就是排队的时候遇到一个瑞士的小哥哥，跟他聊了好久。他说瑞士的物价是这边的3、4倍，好恐怖呀！我们也聊到就是从住的地方到机场的交通的方式。他说这个 Eurobus 就是我刚才坐的那个 bus， 就是坑游客的，非常贵，要将近6刀。然后他坐的那个公交车只要1刀就到了，所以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自己去查一下怎么样做比较便宜，而且也会更快更方便一些。刚才那个小哥还说，虽然瑞士物价很高，但是人们的收入都非常的好，所以大家就喜欢在瑞士工作，然后可以到其他周边的国家去消费，就非常爽。
一个不好的消息，刚才就是飞机的工作人员说我们这飞机坏了，在修，如果修不好，我们就要换飞机。这个是这个航空公司的名字。我刚才拍照被空姐看见，还说我了，说不能拍照，不能摄影。现在他们家飞机居然坏掉了，无语了。不知道几点才能出发到日内瓦，现在还没有飞，已经晚了半个小时了。我现在在飞机的厕所上，他们修飞机已经修了1个小时，我们现在还没有起飞，所以我决定来这里擦一下我的脸，擦一下防晒。现在画好啦，希望他们快点把飞机修好。还在修飞机，大家可以听到这个背景里面的噪音。我在飞机上面发现一本杂志，我就在看杂志，说就是阿姆斯特丹的这个花园，每年春季的时候几月份？7月份好像是有8个星期，2个月的时间有这个 tulip 的这个开放，非常非常漂亮。现在是8点40分，我们的飞机终于动了。8点40基本上已经是我们要在日内瓦降落的时间了。